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水两句，我含你做参考。解水，解文碎字。好朋友，工商社会大细项生意拢有人做，毋则民间哪有真侪俗语话，甲做生意有牵连。今日咱搁来开讲，头一句咱咧讲吼，有一款人吼，本钱家己也无算啦，结果想讲哇，这卖去总赚的，毋知好到尾啊，不算毋捌除，意思就是讲，家己这本钱若带起来。好到尾啊，食肥走散呢，结果家己无警觉，毋则过去农业社会人也一句话，讲不算毋捌除，跳米去换番薯，意思讲倒了倒塌的就对。啊，讲到这个除，谈台湾话内底，过去咱民间原流传一句讲四两黄啊无除，当然这原农业社会俗语话，因为较早都无塑胶袋啊，要称一个十岁，要称一个鱼，要称一个肉，都爱揢黄啊、淡磅啊顶悬。啊，当然重量称出来。黄啊，当你嘛都要低调呢，毋则讲吼，有迄个十岁，有迄个肉片称落去，哦，半斤。毋过即个黄啊，即个壳啊就对啊啦。干那即个壳啊就带4两的重量，你无提起来，这表示讲有一款人，家己毋知影轻重，自不量力，4两黄啊无除。过去人就是咧批评即款人。咱简单讲，若讲伫舞台顶做小生无成才。做小段讲袂晓画白牌，做小挑啊阁无开鞋，即款呢讲也要跟人来顶台，食无三把样菜就想要上西天就对啊。当然，家己若肯学、肯训练，有缘未来也是会寸进，未来也是会发挥，总是家己就爱知影家己的轻重。当然，做生意的俗语毋单即句咯，阁有一句咱伫咧讲叫做看淡凊花，凊啊就是一支长高，伫咧准则重量，凊啊顶头一点一点。咧写几斤几两，迄就叫做凊花。做生意的人上惊看淡凊花。当然，第一就是表示讲凊花看淡，重量称唔对，你甲人算的计数都唔对啊嘛。第二，咱即句话嘛是咧表示讲时势你袂晓准则，看了局面判断唔对去，安尼叫做看淡凊花。当然，搁来讲第三句，做生意的人有生意的角度的俗语，咱讲买米的人、顾客消费者的角度，原来另外一句伫咧坑人。坑人讲吼，你唔通赶做生意化俗，你着逐项要买转去厝里。啊，若安尼活到尾啊，你会贪俗食破家。这有影哦，买俗米买甲米的吼，真侪迄个生计家庭拢造成困难的，迄有影有，毋是无。过来，咱总讲一句，做生意无论买甲卖。一切都是爱重信用，一切都是爱讲究讲做久长的生意，毋是趁迄个一摆。毋则真侪大企业家伫咧教伊的时势，有一句顶下句的俗语话，咱特别提出来，和朋友做参考，原来介有意义。顶句讲做侥幸钱3、2年，下句讲做流汗钱万年。即个话毋免国情加讲解，咱一听就知影。做生意千万都毋通趁侥幸，因为侥幸的钱。上加互你熬趁是3、2年，毋过咱啊轻趁流汗钱，久长欠起来就是咱的生理信用第一要紧啦。